午夜奇谈，雪岩之异军突起。声智文化公司提供，胡锦明总策划，李若梅导播，葛大卫配音录音，冯云中主讲。隔天下午，胡雪岩没乘车，只身一人在外滩走了一趟。他瞧着那些停泊在黄浦江边一艘艘的外国货轮，英国、法国、美国等各色旗子在空中飘扬，几个外国人在甲板上指挥着货物上下装卸，码头工人通过又高又窄的弓形天桥，把一包包的麻袋扛到船上，船舷外面不时地翻出一人高的浪花，但船身稳然不动，像突出水面上的礁岩。胡雪岩想，这装卸工背上的麻包毋庸置疑，从重量和打包的样子看来，必定是出口的生丝。啊，这些外销的货物应该是我富康的，而这笔赚项必然不小。他记不起来谁说过，智者创造机会，能者利用机会，弱者等待机会。胡雪岩反复品味着这三句话，仿佛他正在商战搏斗中找到了最锐利的精神武器，又好像在十里洋场的商战对垒中找到了主动进攻的契机。就在此时，赶马车的从后边过来。哎，先生，坐车啊。胡雪岩回头从容地上了车，车夫问，哎，您上哪儿去啊？南市啊。赶车的一听心里有数，这位先生的目标是妓院。多年的拉车经验使车夫锻炼出一双火眼金睛来，瞧着客人一副阔佬打扮，绝非俗辈，于是二话不说直往高级妓院赶去。的确，胡雪岩今天晚上要喝花酒宿花地去了。他的心飞得比马车还快，脑海里像走马灯似的翻过去十几个极有风韵的人物：彩云、萍香、春梅、雪南、秀梅、杏花、大脚板、红豆子、白雅君。停车。胡雪岩决定去白雅君的雅君书寓。胡雪岩下车后便往一条灰砖高墙的弄堂里走去，他掏出一只法国金壳怀表，按开了弹簧表盖，
才4点钟，还早。于是胡雪岩放慢了脚步，悠然自得地走着。连接两侧弄堂的是一座座似天桥般的过街楼，每座桥上都站了好几个刚睡醒的妓女，有的散乱着头发在涂脂描眉，有的对着一只小镜龇牙咧嘴地挤毛囊里的粉刺，有的只穿了一件睡衣就倚着栏杆挥手招客，风一吹就露出一片浑圆雪白的酥胸。胡雪岩在弄堂下走着，听见两个妓女用野话对骂，看见他们三两聚集对着来往的男人招呼品头论足，不时还发出一阵暧昧的嬉笑声。胡雪岩小心地闪避姑娘们从楼上扔下的瓜子壳，对这些一张张涂满脂粉的白脸红唇感到一股厌恶，于是加快了脚步朝雅君书寓走去。哟，胡老爷，宝娘见胡雪岩进了白姑娘家，惊喜的两只手不知往哪放，她急忙朝楼上喊道：姑娘，我的宝贝肉啊，你看谁来了。哎呦，白雅君与保姆有着不必言传的默契，他俩都知道喊见客时多加一句我的宝贝肉啊，就代表有了活财神降临。白雅君一听急忙照了照镜子，随即下了楼，一见是胡雪岩，就好像是久别的情人一般，猛然扑在他的怀里，把那鼓鼓囊囊的酥胸紧紧贴在胡雪岩结实的胸膛前，杏眼含情亲切地呼唤：胡老爷。白雅君在上海南市一带的高等妓女中算是最年轻最迷人的姑娘，那小嘴儿像是刚裂开的红石榴，略翘的鼻尖，整齐的背齿，还有那颗引人遐思的美人痣。如果说她美丽，只因她的五官搭配的匀称；如果说她多情，只因她聪明和娇柔的动作，尤其那双水汪汪好像会说话的眼睛，总是给人一种热烈的燃烧着的欲望。藕色高叉的旗袍掩饰不住窈窕动人的曲线，雪白匀称的大腿有意无意地从开叉处裸露出来，白雅君的媚态和风情令人不禁目眩神迷。他把胡雪岩扶到了楼上，保姆本能地捧果子献茶，那白姑娘也不避讳，当着宝娘的面儿撒娇撒痴，坐在胡雪岩的怀里，勾住她的脖子往脸上到处乱亲，那声音比抒情曲还甜。您今天还走吗？不走了。胡雪岩从发迹那天开始，除了对事业功名的追求永不感到满足外，对女性的欲望也像是填不满的篝火。他认为秦楼楚馆走马张台是男人的风流韵事，女人是鲜花，要栽就得选最上乘的，而妻妾满堂花丛簇拥乃是人生一大乐事。这天晚上胡雪岩留宿在白雅君的屋里，当然一个高攀权贵，一个尽才也香，有唱不尽的鸾凤和鸣，品不完的巫山云雨。第二天日照三竿，胡雪岩懒洋洋地打了个哈欠，刚要起身被白雅君一把按住，那媚态简直可以把铁汉马倒，胡雪岩更是骨酥神昏。白雅君贴着他的面颊甜甜地问道：胡老爷，您不是答应过我吗？
答应什么了？瞧您忘记了是呗？不是想把我赎出去的吗？哟，宝贝儿哎，我什么时候撒过谎啊？说着，胡雪岩便起身穿上了衣裳。此时，宝娘早就端着漱洗水站在门外，她隔着门缝见胡老爷起来了，便咳了一声，推门进房，笑着说：“哎呦，胡大老爷，请洗把脸吧。”通知玉春斋，晚饭送一桌菜来。啊，是，您先写个菜单吧。啊，不用写，我点什么菜，他们都知道。啊，喏。这1000两银票是赎人的钱，晚上吃过饭我就把人带走。胡大老爷，这买个丫鬟还得180两呢。您家大业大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再添50两，别的甭说了。啊，抽空找人写个字据，我晚上领人就是了。哎呦，娘啊，上次您找胡老爷要1000两银子，人家今天又多给了您50两，总可以了吧？何况这胡老爷又是体面人物，人家怎么会亏待您呢？好啊，那我今儿再伺候你们夫妻一次吧。胡雪岩吃罢早饭，雇了一辆高轿马车往摩尔登剧场驶去，到恰泰斯京行门前停下，付了车费，走进这家中国人开办的私行。老板庞云增是南巡4相8牛12家族之一，太平天国进军南巡期间，他借洋人租界的特殊地位避居于上海。因为洋商需要吉里胡斯殷切，他便与洋人接触，打下了日后贩丝致富的基础。庞云增比胡雪岩小9岁，打从15岁就开始学习丝业，人既聪明能干又肯学，丝业方面的经验仿佛比胡雪岩多了9年。然而就因为能力过人，与人合伙投资反而每每遭忌，目前正为拆资而困扰着。过度思虑的结果使他眉峰之间挤成了一个川字，胖墩墩的脸上提早出现了好几条皱纹，乍看起来比胡雪岩还要老成。胡雪岩得知庞云增龙困浅滩有志不得身的处境后，正想挪为己用，这天特地为此来拜访。而庞云增也正琢磨如何重操旧业，东山再起，不料从天上掉下一位活财神。两人见面寒暄了几句，胡雪岩便提出吃花酒的邀请。当然，生意场上的人一听就明白，必有生意好谈。于是，庞云增的脸上现出了几天来少有的笑容，问道：“胡老板有请，我岂敢推辞呢？你说吧，什么地方？”“雅娟书寓。”“嗨，老兄的眼力真令人佩服啊！”“不过……”你也要叫局呀、啊？我那个素银比起你那个小白，真是小巫见大巫啊！好吧，几点钟？4点。你那个素银姑娘的局由我来叫，记住，不得失约。放心，人而无信，不知其可。信用二字，我还没少过一撇。胡雪岩离开私行，走了不远。便回到富康银号，不久戚汉文也回来了，两人走到经理室里，
西汉文将洋布生意的谈话情况细说了一遍，最后说，他借白银的数字跟洋布的进口价比较起来的确有赚头，我粗略的算了一下，大约有10000两以上的利润。嗯，呵呵，好，即使账上拉平我们也不在乎，因为以后跟洋人打交道的日子还长呢。我看这事儿叫别人去经办，你嘛要马上带上几个人到武汉福州设庄。好啊，把家里房子盖好就走。那不必了，有大先生给了钱还怕没人管吗？今儿晚上我就把老婆送上轮船，带着钱回杭州去。还有个事儿哦，你老婆走后把屋里收拾一下，换一套新的家具，做几床新铺盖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您这是干嘛嘛？我做经理的总不能给您破费嘛。哎，你做经理不只是替我做事，还要有经理的气派，你可别忘了，这儿可是大上海呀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已经给你物色了一位姨太太。啊，那您说啥？哎，给你找了一位姨太太。这西汉文听了简直是哭笑不得，那脸色像是炉火里烧着的木炭，一会儿红一会儿白，不知该如何搭腔才好。胡雪岩看出了他心里的矛盾，说，哈哈，你放心，嫂夫人那儿由我去说，既做富康的经理，就要有个小太太。这一招可真灵啊，为帮他赚钱的重要人物配个小老婆，开支不大却笼络了人心。胡雪岩对其余为他出力卖命的重要人物也是如此，当然这只是后话。胡雪岩把话锋一转问道，哎，你看分庄的经理谁最合适啊？这个嘛，我看要有三个条件，一是要诚实，二要机敏，三要能干。这三项里头，我认为张其昌还有于德海比较适合。嗯，就照你的办，不过路上还要帮助他们多掌握一些经营之道。资金嘛，请大先生吩咐一下。先用粮台的钱，我知道有200多万两还没有动，暂时拿来办分庄。如果粮台急需，杭州的富康还有，随时可以冲到公款里去。说句公道话，戚经理的担子不轻，既要管好上海两个庄号，又要处理洋布，既要到外部设庄开业，又要把老婆送回杭州盖房子，忙得他焦头烂额。但只有一件事情最简单，就是不费吹灰之力得了一位美妾。胡雪岩的这份慷慨成为戚汉文为富康四处奔波的动力和向心力。下午胡雪岩提前到了白雅君家，并且写了局票让宝娘到逸香楼去叫局。晚饭时素银和庞云增都来了，那素银本是庞云增的老相好，年龄不大且颇有魅力。他穿了一件紫红色黑牙边的夹袄，一条肥腿墨绿的裤子，大盘头上两只闪光的金钗，耳边一朵大红石榴花，尤其那双小粽子般的小脚，走起路来像风摆荷叶，显得婀娜多姿。素银知道今天是庞大老板叫的局，因而他挽着庞云增的胳膊，仰着脸娇声嗲气地说，庞老板，我好想你哟。哎呦，我的小妹子啊，我哪有闲呢？我知道你就是不想我。怎么不想啊？不想会叫你的局吗？对呀对呀，
庞大先生想你啊，想得吃不下饭，而胡大先生想我，想得睡不着觉呢，是不是啊？正说着，玉春斋的伙计挑着提盒送菜来了。素银和雅君两人争着斟酒，宝娘笑着说：不一会儿，那张八仙桌上摆满了菜，宝娘立在旁边抱着菜名，一边直咽口水。哟，这是糖醋鱼，这是爆虾仁，这是东坡肉，燕窝鱼翅，你们看啊，这是桂鱼，叫花鸡，叉烧肉，清蒸鳗。哎，大婶子，这碗八珍汤就放在小柜子上，先生们喝完酒，请您把汤给热一热啊。你放那儿吧，这还用你关照啊？我能让大伙儿喝凉汤吗？哈！胡雪岩拿起了杯子，和庞云增碰了一下杯，说道：我请你来，也想打听一下你的生意。哎，别提了，才高遭忌，这恐怕是中国人的通病啊。啊？怎么，同伙还是同行？同伙啊。哎，赚了钱，对方还嫉妒。算了，散伙了。我记得有一副对联说：不遭人忌是庸才，能受天磨真好汉。因为这丝是我的本行，他分了利润还眼红，生怕我懂得太多。哎，我准备筹点款子，我自己干。甭筹款子了啊！今天我请你来就是谈这个事儿。哦，你借给我？哎，不，我想跟你合作。说老实话，我很想做这个丝的生意，可是我外行啊。两个女人一边斟酒一边吃着，还不断地夹菜往各自的客人嘴里送。他们懂得在生意场合中不轻易多嘴，只有在客人激动时，他们会像小猫一般软瘫在男人的怀里撒娇。庞云增又咕咚一口，把杯子使劲的一放，说：胡大先生，我知道你的为人，你办事利落，知人善任，用人不疑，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，我想你比想这个小素银还厉害得多呀。我不要，我要你想我，我不要你了，讨厌。你看又遭忌了吧？啊！说正经的吧，胡老板，做生意要看准两个季节，一是市场季节，二是产品季节，早一天或晚一天都不行。我告诉你个底儿，私的生意只要看准季节，就是个赚钱的生意。前几年只出口货值240万两，合官粮154万，这两年已经到2000多万官粮了。哎，出口的主要国家是哪几个？老实说，英国本来想独吞，他先运到伦敦，然后再分销到法英意各个厂家，其中以法国最多。但是现在，好家伙，航运跟电讯交通一发展，法国、意大利直接来中国，摆脱了英国的中间分转。前些年又修订了一次关税，把生丝出口税值5%减到每担10银两。你说这生意好不好做？但是，锅里无米难成饭，这一行非下本钱不可呀。哎，庞先生，别光顾着说话，来来来，喝酒啊。好，斟满。好，我跟胡大先生有缘，话说的多了一点了啊。来来来，再喝一杯哦。每年呢，收检以后要赶在检俑未税化之前骚丝，你要知道那蚕蛹变化仅在几天的时间之内，稍微迟疑就有破检的危险，所以时间就是银子。还有骚丝的程序，这里的学问更大了。
我说到哪儿去了？来，说吧，喝酒，我最喜欢听了。来，吃菜，趁热吃啊！我呀，三句话不离本行。胡老板，咱们还是说点正格的吧。嗯，好。我们相互之间打了不少年交道，可是没共事做过生意。说老实话，我佩服你的才干。我想在私的生意上我们可以合作。我的设想是，你出技术跟人力，我出资本。第二，据我所知，中国生丝的产地是浙江、广东和江苏三省，而太湖周围的杭州、嘉兴、湖州三府产量最丰，质量也最好。这其中湖州又是最大的生丝集中地，距上海又近，交通运输极为方便，运费也省了。因此呢，我想咱们第一步就是把杭嘉湖，起码湖州的鲜碱全部吃下。好，咱俩不谋而合。素英，给胡大先生敬酒。来，我敬胡大先生一杯。哎，您快喝呀，老是盯着我瞧，白姑娘要吃醋的。哎呦，你看看这个小妮子倒捉弄起我来了。我呀，可是在醋缸子里头泡大的，连吐口唾沫都是酸的。素银妹子，我看最怕酸味的可还是你哟。哟，哪是我呀？来，庞先生，我敬您一杯，让这小妮子的眼泪都淌出酸味来。你别嘴硬啊，你再乱说啊，两位老板发了财可没你的份儿哦。白雅君听了这话，心里扑通一下，怎么没我的份儿呢？他想，胡雪岩把他都赎出来了，已经是名正言顺的小太太了。然而这事儿他不好在素银面前说出，于是含混地笑道。谁说没我的份儿啊？然后回到胡雪岩的身边，交骨而坐，眯着迷人的杏眼，把头往胡雪岩的肩上一靠。胡大先生是最疼我的了，是吧？庞老板，这件事儿我们就这样定了，你看怎么样？好啊。再重复一遍，你出技术和人力，我出资金。骚丝过程我不管，工钱从成本中扣除，用钱从富康支出，纯利润各占50%，怎么样？好，哈，那就请庞老弟写一份合作凭据，到杭州来咱们签个字，一切按凭据办事。就这么办。好。饭后，素银把庞云增拉走了。宝娘进来收拾剩菜，整理桌椅。白雅君见胡雪岩要走，连忙上前扑在他的胸前，柔声地问道：先生，我的老公，你究竟什么时候把我带出去嘛？啊，我要告诉你真话，我已经把你嫁出去了。白雅君瞪大了双眼，满脸狐疑，半晌说不出话来。1865年，清同治四年暮春，春天降临杭州城，带来一片蓬勃的生机。沉寂了一季的西湖再度展露它迷人风情，婉转的鸟啼缭绕在岸边成荫的柳树间，成群的水鸭在水波间嬉戏。刚冒出水面的碧绿荷叶，像卷弯着袖脸不肯露面的害羞少女。在暖洋洋的春光下，
人们的脸仿佛城隍山上的杜鹃，绽放着红彤彤的笑颜。左宗棠升任了闽浙总督，仍兼任浙江巡抚。一因掌管钱粮的督办工作得力，再因西湖的山光水色令人流连，左宗棠怎么舍得离开这人间天堂杭州？杭州由破败、重建而恢复繁华，胡雪岩是大功臣，左宗棠对他的鼎力协助却也明珠肺腑。然而谈到犒赏，左相公所能奖赏的也只有官衔了。于是由补用道而按察使又专折上报朝廷，赐了胡雪岩一个仅在巡抚之下的布政使衔。照理说，胡雪岩这一下子可威风八面了，但是他并不开府做官，而是另有打算。他想，官爵在位乃是身不由己，若坐在府台衙门里智力聚财，不仅会受到同僚朝廷匪议，连自己也觉得有失身份，不如无官一身轻，既有官的荣耀，官商的实惠，又省去了贪官的嫌疑，岂不美哉？胡雪岩的发迹像钱塘江大潮一样，那白花花的银子冲破胡府大门直往里灌，不仅箱柜塞满了文银，连妻妾的床下都分藏了许多。5月20日，胡雪岩请来三位土木工程设计家，准备大兴土木建造大宅，并将杭州鼓楼元宝街的连方图纸摊在桌上。众学者一惊，个个瞠目结舌。半晌，张道义缓缓地问道：先生，据我所知，此地原是宋朝丞相王朝文的宅邸，如按此图在连元墅坊，工程十分浩大，不如原建原修，这地基、哎、不，我如果原拆原建就不必有劳诸位了。现在这片土地我已经买下了，迁移户都给了银子，重新觅处安家，我不计经费，只求满意。要既有中国特色，又要参照西法。24位妻妾虽居同一永巷，但各房要回旋曲折，各具一格，内外装饰不褪色的流瓦彩壁，八仙罗汉显具禅意，楼台亭阁各有风采，庭院园林自然成趣，平地镌刻美女棋盘，汉白玉石铺小桥，南桥前上名家碑林，假山怪石另外设计。当然我母亲跟子女的居室，宅邸厅堂还有帐房下房教班歌女洋人的客房以及接官厅等等，还要各位劳心设计。几位设计家一听都傻了，个个呆若木鸡，心想：天哪，就差一个金銮殿了，当年的康熙皇帝建造圆明园的时候恐怕也没这些要求吧。张道义想了想说：胡大先生，我三人各有自己的专业，一个土木，一个绘图计算，一个施工，这与您的要求相差太远了。嗨，我请诸位商议此事，无非请君等替我邀请全国建筑园艺名家并主持此事，只要能令我满意，花费银两在所不惜。这个既然胡大先生相信，我们试试看。
张道义三人领了盘缠，遍访全国建筑和园艺高手，末了请来了全国一流的建筑设计，叠山、花卉、装饰、雕梁、陶艺、木工、瓦匠、家具、饲养、彩灯、水管等诸多名匠，并且带着这批名匠高师走遍西湖的每一个景点，又到上海参观西洋建筑，最后设计了一幅奇秀的名园全景，并绘制出每一个局部的结构与细部，包括回廊曲径、庭院厅室、奇山异石、上下住房和庭院花卉等，一并交给了胡大先生。胡雪岩花了整整九个半小时才细细看完，并且在350万两银子预算后边批了8个字：银两不限，以精为美。在占地面积7亩的图纸上也批了8个字：地亩不计，求全为妥。这16个字把张道义等20几位名将给惊呆了，连西太后都没批过不限不计等字样。于是他们放开手脚，拓宽思路，运用奇想，寻找奇才，聘请奇人，开始动土了。这边胡雪岩也没闲着，他招来散布在全国的26家血迹当铺经理来杭州。那些经理不知道什么事情，唯恐革职换任，一个个经济不安。谁料第一天雇了20艘小船请大家游湖，晚餐又招待大家饱饱地吃了一顿，第二天上午才让每个人分别述职。胡雪岩听了各铺的情况，欣喜地指点头，最后他列出了3条事项，交代回去即刻办理。一，对在职人员优升劣汰，优者报请提升副经理，好的练习生提早晋为朝奉，差的立刻辞退，还要大胆聘请内行顾问协助典当业务，不得忌财。二，对过期死当组织登记清仓，根据物件的新旧以低于市场10%的价格进行大拍卖。三，对收进的古文物、名人字画、珍宝等物到期不赎者，都派专人护送杭州，面交胡大先生，如有私藏私卖者，一旦发现立即开除并予赔偿。最后胡雪岩说，拍卖可分梯分日期，如第一天地方衙门、商会、火会、官绅们请他们来选购，生意可以灵活点，第二天正式公开拍卖。注意，收入逾1万两的都借送杭州富康钱庄，然后根据你们的营业盈余再分花红。当然开业比较晚的当铺请放心，我一视同仁。老实说，哪个当铺几年干下来不赚他几10万两？那高档的死当拍卖时都翻了几番，甚至10几20几番，尤其在兵变时期抢掠之物一转手进了当铺，不但不计较价格，而且绝大多数都不敢来赎，这些货物盈利最大，所以几个兵变地区的当铺都发了财。就在胡雪岩召开会议之后的1个月，嘉兴雪迹当铺的经理张德发请了镖局的人员护送20万两银子回杭州，喜得胡雪岩多喝了几杯酒，
赏给张德发1000两纹银不算，还附加了一个功劳谷。7月13，大势至菩萨生日，云林寺挂满了几百幅的寿莲、寿帐、百寿图及寿桃图，全出自于杭州有名的书画家和士绅手笔。从山门处罗列到方丈禅房内，胡母金氏端坐于禅房内，接受杭城百官、士绅以及妻族们的祝寿。望着接踵而来的人潮，金氏喜得合不上嘴。知情的香客避开人群，直上大殿为大势至菩萨焚香叩头，祷告之后回头便出了山门。寺外一些不明真相的善男信女看见这副排场，不知到底是给谁过生日，心里一团迷糊，顺着寿莲来到禅房，向老夫人磕个头，还分得一串铜钿的谢礼。这一来可不得了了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那穷苦人家听说有铜钱可领，一窝蜂的都涌向了云林寺。小小禅房容纳不下，福文昌心生一计，带着伙计把铜殿都搬到山门口，站在正殿的石阶上朝群众大声喊道：啊，各位善男信女们，听我说啊，进了山门的人先给菩萨祝寿磕头。人们立刻朝着正殿磕了三个头。福文昌又喊道：再给胡大先生的母亲胡老太太祝寿磕头。好，出门领殿。这一招可真灵，人们顺序下了山。福文昌又喊了一声：下一批进山。人们蜂拥而入，磕了头回到山门就领铜钱。如此上下，直至把带上山的铜钿发完，才簇拥着胡母上了轿。再看山门以下的寿莲全被人拿完了。回城的路上，18圣大小花样各异的轿子浩浩荡荡，引得游人和善男信女们驻足观望，人们禁不住赞叹不已。晚上红烛高照，香烟缭绕，大厅里由杭州著名厨房大师傅烧了10桌南北大菜，胡老太太坐上座，胡雪岩及众妻妾、3个儿子、2个女儿坐在老太太两旁。中间一桌供奉了一座金叶铸成的寿佛，一圈无烟小油灯点缀着佛像的莲座，使得这座寿佛闪烁着耀眼的金光。整个大厅坐满了官绅、亲友、富康钱庄和富康当铺的所有员工，以及来杭送银送宝的各地当铺代表。胡雪岩没讲祝酒词，只是端起酒杯笑着说：哎，来来来，大家吃吧，这杯酒祝老太太长寿，谢谢各位来宾。说完便喝了一口酒坐下了。胡老太太激动地站起来，张了张嘴笑了笑，只说了一句：大家多吃点啊，谢谢。尽管寥寥数字，却也十足地表现出老太太那兴奋的心情。胡雪岩之异军突起，第7集，胡锦明总策划，李若梅导播，葛大卫配音录音，冯云中主讲。参加演播的有邓凯、
尹传兴、曹继鲁、李若梅、崔国夫、夏志士、陈美珍、王慕航、李维、葛子尧、冯振仪。本书由声智文化公司提供，谢谢收听。